晚上睡觉出现如雷的鼾声，并且有呼吸暂停的现象，可能是罹患呼吸中止症。除了影响家人的睡眠，长期下来对健康也会造成危害。他的时候不容易呼吸，然后我就必须要侧躺才可以安全睡眠。再来是打呼声太大声，容易影响到家人的生活品质。透过睡眠生理检查后发现，李先生每小时呼吸中止的次数高达52次，属于严重程度。治疗睡眠呼吸障碍的手术方式很多种，可以借由睡眠内视镜检查，找出呼吸道阻塞的位置，进而评估最佳的治疗方式。利用药物让这个病人进入仿睡眠状态，然后在这个时候再去做内视镜，去模拟说，这个病人他实际上真正在睡觉的时候，他的呼吸道到底是哪一块是比较有塌陷，就间接决定说，这个病人如果将来要选择做手术，他要做哪几个位置。如果是舌根塌陷、下巴过短的患者，可以在3D 列印技术的辅助下进行骸骨舌肌群拉提手术，避免手术时伤到神经与牙齿，造成下巴酸麻等后遗症。我们会做一个手术的导板，手术中间我们就可以沿着这个导板做切割，那就可以呢完全避免掉去切到我们的神经或切到牙根的部分。有理的骨头呢，我们再呢将它往前移。然后达到呢，把这个舌头的肌肉往前拉提，制造呼吸道空间的好处。睡眠呼吸中止症的患者，呼吸道阻塞的位置与程度各有不同。治疗前必须先了解阻塞的情况，搭配最适合的治疗方式，才能够达到最佳的效果。大爱新闻黄信燕、郭嘉旭台北新店报道。阿公阿嬷年